站长，汪兰不可能是共产党。我能用我性命担保汪兰的清白？担保没用，除非那两只鸽子还能飞回来。您说的是真的？真的。鸽子的习性大家都是知道的，它能够飞走，还能够飞回来。但如果那是共产党的鸽子， 金天亮，我本来不想用这种方法跟你告别，因为今后咱还要合作呢。可是你不给我这样的机会，说吧，国防部天下一号文件
究竟在什么地方？天下一号文件，不是在咱保密局吗？怎么会跑到国防部去？都说共产党不透硬，我看看你有多硬。继续。 真不客气啊！顾站长的命令，所有的人不允许离开办公室半步。嘿，我这一回来，你们谁都不在，也太自由散漫了吧！哎，知道吗？秦天亮又被抓了，他又怎么了？顾站长怀疑天下一号模板在他身上。 哎，你说这小子也够硬的啊，这么多人招呼他，哼都没哼一声。什么天下一号模板，这什么跟什么呀？这是。这下好了，秦天亮是共产党，我就不用背黑锅了。不是，你把话说清楚。秦天亮跟模板有什么关系啊？我怎么知道？ 秦天亮，你从国防部的密室里拿走天下一号模板，为了灭口你杀死了白主任，还有密室的两个警卫。白主任办公室的两个参谋都已经作证了，他们看见你和白主任一起出去，然后白主任再也没有回来。你是见到白主任的最后一个人，怎么还想狡辩吗？ 白主任那天让我跟他去核对一遍一份重要文件，核对完以后，他就送我下楼去了，我就直接回咱保密局了。后来白主任怎么死的，被谁杀死的，我真的不知道。都这时候了，你还嘴硬啊？ 再问一遍，事业是风暴。杜副站长，如果你想立功撤走，让我当这替罪羊，只要能跟我直说，我他妈认了。用我秦天亮的这条命，给你换一张。 去台湾的机票吧，你小子有种，把人给我带下去！来人，我带下去！
抓紧时间收拾东西。站长，我说王兰没事吗？他肯定没事。鸽子是回来了。要是鸽子把情报带出去，从昨天到现在，时间够了吧？杜副站长，郑成啊，您去把王兰提出来，带到我这儿来。是。问题不大，那就还是有问题啊！我要带走的人不能出现半点差错。王兰业务精，也是党国需要的。但是你知道，报务部门最容易出事，业务越精的，我越得盯紧点。明白。没事了，你怎么了？鸽子回来了，你是清白的。鸽子回来了。是啊，顾站长亲自下令放他出去，这是场误会。那走吧，咱们还有好多东西没收拾呢。秦科长，你保重。谢谢。秦科长，你的事儿我们帮不上忙了，对不起。走吧。进来。汪组长受到了惊吓，请您给他个假，让他回去休息，他的东西还没收拾呢。汪组长，把这绑到鸽子腿上。
首长，首长，咱们的鸽子又飞回来了。鸽子又回来了。是，你看，阿明啊，到。把这个情报给鸽子绑上，把鸽子再放回去。首长，这是为什么？如果我的判断没错的话，母后被怀疑了。这是敌人在故意试探我们，没有我们的指示，母后是不会弄这种没有价值的情报的。首长，那您的意思是说，母后她有危险？问题应该不大，因为母后一直在休眠，除了鸽子，他们抓不住她任何的把柄。怎么样？把鸽子放回去，记住，情报要原样绑好。是。报告。进来。纸条还在，回去吧。是。站长，怎么样？我说汪兰是清白的吧？我担保她绝对不是共产党。你担保？站长，这么多年可有目共睹啊！电报组成天没日没夜的。汪兰天天在组里待着，他怎么可能是共产党呢？程腾，先回去吧。罗副站长，汪兰的鸽子回来了。哦，没问题啊。您跟站长好好说说，汪兰绝对不可能是共产党。啊，知道了。进来。站长，撤退人员已经准备好了，秦天亮怎么办？您说的对，不管他是真封王假封王，现在我们都不动。怎么做的？就拿他当真封王来做打算。我已经在他的身上安了定时炸弹。就算他回到那边，他也说不清楚。那这样就可以逼他就范为我所用。站长，如果他不听招呼呢？我已经激活老爷了。我让老爷死死地盯着他，必要的时候。明白。站长，如果他真的是封王，把老爷的消息带到共产党那边，老爷落到共产党手里，咱们这不是……你放心，老爷打入共党内部已经十几年了，身份已经洗白了。秦天亮就有天大的本事，他也搞不清那里边的真真假假。一会儿我要找秦天亮单独给他交代任务，我要把老 A 的事跟他透露那么一点点，让他是稀里糊涂看不清楚，模模糊糊。国防部怎么办？就说秦天亮的杀人的事儿查无实据。我们先把天下一号的责任给甩出去，将来我们大事成功，那就什么事儿都不是事儿。站长高明。听我的啊，都在这儿，来。
我跟你说的，可千万别忘了。嗯，你不走，我也不走，要死咱俩一块死吧。你看，咱们都说好了吗？你先走，过两天我就看你去啊。你骗人，我都听说了，你们这叫潜伏，如果被共军抓到，你就没命了。好了，你有再多金条也没有用。你说什么呢？不许再说了，局长，听我的话，上车。机会，你给我生了一个儿子，一个闺女。到时候我们见面了，我再也不跟你吵了。好了，上车吧。再抽根烟吧。算了。等国军反攻大陆成功之时，你亲手再给我点上。你好好保重啊。他们都上车了，跑快点，抓紧时间。爸爸，我要爸爸，爸爸怎么还没送我们？爸爸，我要爸爸，爸爸怎么还没送我们？小天乖，再等一会儿爸爸好吗？上车吧。强烈地预感到，秦天亮和梁晴就是自己人。至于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感觉，一时间他也说不清楚。但他坚信，以后组织会验证这一切。想到这儿，汪兰并不感到孤独。
你们的家眷已经撤退了，现在你们可以更加放松地投入新的战斗。很快，我也将离开你们。我们的目标是一致的，那就是为了反攻大陆而战斗，为党国鞠躬尽瘁，不成功便成仁。 别都哭丧着脸啊！拿出男人的勇气来，你们的潜伏是暂时的，是为了更大的胜利。秦科长，到我这儿来一下。秦科长。 田亮，让你受苦了。我知道，天下一号的模板肯定不在你手上。要是他在你手上，你就不会杀了白主任，是吧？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啊！咱们该说再见了。站长，你这左一出右一出的怀疑我，那怎么还把梁青和孩子运走啊？啊？ 这明明是想把他们当作人质，你到底想让我做什么吗？田亮，话可不可以这么讲啊？我们把那么多同仁的眷属都撤到了后方，能说他们都是人质吗？这是党国为了体恤潜伏人员，为了解除潜伏人员的后顾之忧，刻意这么安排的。 为了给你们创造更安全的工作环境，还为你们每个人都安排了后路。田亮，你看，这怎么回事？当然是假的了。刚才你已经看见过你的老婆孩子了，这是为了你们的安全。 你把这个带在身上，说不定日后对你就会有用处。还有，来，咱们坐下说。你把这个带上。共军进城以后，你就去投奔共军。 这些过时的绝密文件会帮你在他们那儿谋一个不错的位置。站长，我这别紧张，你到了那儿以后，不会是一个人孤军奋战，会有人掩护你。那你能够多说点细节吗？也好让我有个准备。当然可以了，这个人。 民国25年，大入共产党内部。你到了那儿以后，他会利用他的位置领导你、掩护你。也就是说，他是我们在共军情报线上的。你说呢？有些事情我清楚就行了，别打听那么多。嗯。潜伏下，等待反攻。这是你们新的身份，上面有你们新的名字。从现在开始，忘掉自己过去的名字，别都给我哭丧个脸，打起精神来。 忘了自己的身份，这次撤退只是暂时的。我的大部队迟早会回来的，到那个时候，你们都是党国的功臣。以后要潜伏下来，潜伏的越深越好。我会单线跟你们联系，如果不联系你们，就是让你们休眠。要把自己变成毒蛇猛兽，机会一旦成熟，就给我狠狠地撕咬。陆副站长。
们未来的生活经费怎么办？组织让会考虑的。如果一旦没有经费，要靠自己的双手养活自己。记住，你们在共产党那都是挂了号的。如果有人想要辩解，共产党放得了我们的组织，不会放过你们的。所以我们唯一能做的，就是跟共产党战斗到底。杜站长，朱铁的命早就不是自己的了，从来没想过还能活着。好，我们所有的人会像朱铁那样，明明是活着，自己当成一个死人。杜副站长，那我们未来怎么做？从这里走出去，潜伏下来，等待召唤。太良，现在杜副站长正给弟兄们开会布置潜伏任务，我是单独找你布置任务。你跟他们不一样，我一直非常器重你。放心，到了那边以后，会有人和你并肩战斗的，不要让我失望。记住，良情和孩子盼望着你平安。解放军就要解放整个重庆了。秦天亮此时只有一个念头，那就是尽快和组织接上头，把真实的情况向组织汇报。没事了，我已经治疗过了。还是原来的秦天亮，没有变。锋芒归队，向部长同志报道。欢迎我们的英雄锋芒归队。我看你老公回来了，说是带着同志归队。是不是锋芒？介绍一下，李哥，这就是秦天亮同志。天天念叨的蜂王，天亮，这是李和干事，我的助手，这些年一直是他跟你单线联系。好，李和同志好。是不是蜂王啊？怎么和传说里的不一样呢？哎，能
能不能展现你的本事？不，我不是蜂王，蜂王是很多的同志，很多的同志为这个代号一直战斗着。你看，不愧是马部长带出来的蜂王，说话都一个样。田亮同志说的对，革命的成功不是靠的个人，更不是靠什么传奇英雄，而是千千万万个有共同理想、敢于斗争、不怕牺牲的同志共同争取的。你看，你看，你们两个是不是长一个脑袋呀？部长同志，我有重要情报想跟您单独汇报。好。冯同志，那你汇报吧，我先走了。哦。那个秦天亮同志，他到底是不是蜂王啊？怎么了？这可不能乱说。我是蜂王的下线，他是不是蜂王，我还能不清楚？那怎么没有想到蜂王的样子呢？你想到蜂王，该是个什么样子？个子倒是差不多，是高大威猛的那种。那你走路起来得像风一样，就过去了，眼睛得放光。小雷同志啊，你是文艺术看多了，这不是技巧武艺，咱们干的可是革命工作。他真的是疯了。谢谢你啊，老谷同志，把蜂王安全带回来。这可不能谢我，我这点工作可不能和蜂王出身如此相比呀。部长同志，先前我传过来的天下一号这个计划是假的。这个情况在鸽子传出情报之前我们就掌握了，现在上级领导正在组织侦办。怎么说，敌人内部还有我们的同志？应该是吧。不过上级掌握的具体情况我就不知道了。听老郭说啊，杨琴同志很机智，成熟了不少，不过害得他损失了一只镯子。谢谢。哎，对了，杨琴同志呢，是不是在城里等着我们？我还是先向您汇报一下天下一号这个计划啊。据我所掌握的情报，天下一号是一个非常危险的爆炸计划，它的核心内容就是要炸毁整个重庆，就算是没人执行，它也会在规定的时间内自动起爆。这么说来，我们得跟时间赛跑了。啊，你继续说。天下一号这个计划分子母版，一版在国防部的手里，我已经查过了，下落不明。还有一版在保密局顾宪章的手里，现在应该已经带到基地了。这个计划如果要执行或者破解，必须要两个版本凑在一起。看来我们在重庆要打一场攻坚战了。天亮啊，啊，你的这个情报很重要，我马上向上级汇报。等一会儿让李贺同志带你去休息，晚上跟同志们见个面，认识一下。明天一早跟部队一块进城，后面的情况进城以后再说。好。秦天亮看着梁婷母子的照片，知道这是敌人逼他就范的一个阴谋。种种迹象表明，我们内部有内鬼，队伍进城后要在最短的时间内向组织汇报。